后来搁来是屏东潮州火车头的附近出现这款的画面，有2个人坐伫个大楼阳台的矮墙咧开讲，双脚搁下出去，害咧，民众讲实在危险，互人看到脚尾焦冷。啊，讲迄2个是学生，应该是大楼的住户，已经有请家长爱注意。 2个查甫人坐伫大楼阳台半墙仔顶，其中1个人一只脚已经下出来啊。2个人伫咧开讲，虽然双脚拢下出来，伫海来海去，看到人拢讲真正是有够危险。他的没有办法放到我这么大啊。地点伫屏东潮州车头附近，看到乡亲讲，当时是送朋友去车头坐车，看到对面大楼阳台顶有人，赶紧用手机甲翕落来。伊嘛烦恼讲，这2个查甫人有危险，本来是想要报警。 安尼多危险的呢，系啊，那唔惊过来系啊，没有那个确保的话，应该是蛮危险的。有时间差摔落来就。经过了解，这2个查甫人应该是大楼的住户，当时应该是约伫阳台咧开讲，也毋过做出这款危险的动作，住户就表示讲已经通知亲人爱细认。经本分局查证。 地点为潮州火车站前一栋华夏公寓，通知相关住户注意安全管理。警方表示讲，无接到报案，也毋过已经去现场查访过啊，呼吁乡亲唔通伫接近的所在做任何的危险动作，以免发生危险的代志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